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二汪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是一款肉鸽自动化餐厅模拟经游戏《怪奇餐厅》。这就是我们的角色啊，我们要在这个外太空里面为各种神明做饭，经营一家餐厅。神明呢就会从这个位置里面出来，然后坐在我们的座位上，开始我们要帮他们点单，然后根据他们想要的东西给他们做饭。这是我们切墩的地方，这是我们装菜的地方，这是个自动化的洗碗机啊，看起来很简陋，但确实是洗碗机。这个是广告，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啊。我们可以播放广告来提升价格。比如说我们现在播的这个广告呢，它是所有菜品的售价加1金币。我们也可以强化这个沙拉，就卖沙拉赚得多。现在呢，我们有个任务，就是2天后必须要留够100块钱的租金，要不然神明就把我们吃了。我们还需要努力的提升店铺等级啊。建造模式，机器人运输站啊，它能帮我们搬金币啊。搬金币好啊，咱建在这儿，建在后面这个位置。客人在这里点单，我们给他上菜之后，他们就会把金币扔到到处都是。以前的时候都是我要自己手动把金币捡起来，然后存到后面这个金库里去啊。所以之前我把这个金币都放在边上。现在有了这个自动机器人呢，它能帮我捡了，这可太好了。哦，对对，这还有个天赋啊，我看看啊，增加洗碗速度，哎，那太重要了，我太喜欢了。提高搬运速度。需要脑子，但是我们没有脑子了。累积口碑，来一个吧。这个是升级我们的太空服还可以。提升菜价，土豆售价，咱猛猛的加一加啊。脑子不足，请合法的击杀客人。这个其实属于钓鱼执法了，一会儿可以看一看啊。行，我们开业，多投点钱。增加点传单，让人多来一些。要等啊，要等这个客人来。第一位客人来了，好，青菜，切，装盘走。下一位，土豆，好嘞。因为他旁边有2个垃圾桶啊，所以他耐心很不好，得快一点。下一位，青菜，来。我们现在能接待的客人数量是有限的啊。因为我们这个菜吧，它没有补充，我们要帮忙抽空减钱，来减啊！哎，没有碗了，快手动洗2个。哦，有个客人连续点单，好嘞，客官。还要吃啊？你别吃了。来给这位客人还要吃，哎呀！啊，时间要到了啊！我们那个赶紧把钱装上去，不点了，赶紧把钱装走。哎，有个客人生气了，干倒他！好嘞，我们拿到脑子了啊！就一定要减钱，这钱不减他不会给你算的。今天赚了460，哇，太帅了啊！还收获了一个脑子，可以的。哦，那个餐桌就属于是钓鱼执法专用餐桌了，可以的。那我就会玩了呀。我们任务还要我们再买个垃圾桶啊，我买了，还可以拿金币换点赞啊。就大家给我投币也要给我点赞，不懂。那我们再买一张课桌吧。这个家具是越买越贵啊，越买越贵。脑子是餐厅来，我们准备啊，重要资源。垃圾桶专属课桌。那咱把这张桌子稍微挪远一点啊。挪一挪。好了，这2张桌子这样的话就不会受到这个垃圾桶的影响了，而这张桌子啊就完全就是受垃圾桶的影响。挪一挪，方便我们好下手啊。现在我们想升级就是收集点赞，收集金币，再造一个机器人搬运站。行，那我们先开业，今天还是把传单啊，没钱了今天。就普通营业吧。
这个客人咱不接待啊，直接准备把他送走，就合法送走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们需要脑子，但是也不能全送走是吧？好嘞。这边这些金币需要我们自己去弄啊，不是，我还得去帮他收拾厕所吗？哎呀，他还跟我说不要喂客人吃那个什么，忙不过来了呀。收集了不少脑子，哦，咱明天要钱啊！我差点给这个事儿忘了，怎么能把正经事儿忘了呢？明天要是钱凑不够，可要命了。不做了，咱把钱凑够就行了。今天赚的不多，只赚了199。主要是为了凑这个，这样的话我们又能买一个机器人搬运站了。但如果你跳过的话，还能给你5个脑，其实也还好，留100块钱，明天得要钱。完了呀，没钱了，没钱了，今天必须把钱赚足啊，要不然的话就完了呀就。今天一定要赚钱啊！提醒自己一定要赚钱。显一显，真的就显一显。今天他坐哪我都给他服务。好嘞，客官，下一位。怎么全吃土豆人啊？来，下一位，这个吃个菜人，这也要一个菜人，这要土豆人，好忙。哎，今天其实坐在那个特殊位置上的顾客也还好啊，没有闹出太多的幺蛾子来。还敢破坏我的家具，我这个菜刀可不是吃素的，我跟你讲。拿好。哎，结束了，还行，钱攒够了。到最后都乱了都。付租金拒付就会转化为债务，还有到时候要还款，付了吧。还会给我45个赞，也行，就花钱买赞嘛。要是后面我们选交240的话，能立即获得20个脑子。选噩梦难度还能解锁1个装扮。我有自信，我还是别那么有自信了，我还是选个困难吧。这些里面还能抽这个广告，我看看啊，点赞。需要2星餐厅才能抽另一种卡，抽普通的还能抽出什么来？跑鞋。这个 buff 是我们移动速度变快，就是广告片里面。聚光灯，合法干到客人时，周围客人会拍手叫好，并且打赏5块钱。哇，这个节目这么可怕的吗？我想要跑鞋，我觉得我的移动速度应该加一加。4天后收240，其实这个不算难啊，这个真不算难。我们又会了个新菜谱啊，番茄沙拉。来，我们把这几个新设备给它放一下啊，先放出来，然后咱再调。
恭喜你完成。啊，这是个自动做菜的机器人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给它录下来，然后就能教会它做菜了。把这个氧气机给它放一边去啊，暂时也用不上它。我们调整一下布局啊，规划规划。就我们在这儿拿个鱼人出来，然后放进去，呱呱呱呱呱，就变成鱼肉了。然后可以再把它切成生鱼片。行，那我会做这道菜了。那现在我们这个备餐台就不够了啊，备餐台太少了。先录制一个青菜，切，拿起来装盘放在这儿。OK， 我看一下他啊，他学会了，拿起来放下，切，然后装盘啊！你在想什么啊？好了，他会做了，那没什么问题了啊。让我看我们这个解锁3项任务，还让我们解锁个地块啊，这边买一个吧。哦，解锁地块之后，我们又多了一个广告 buff 啊！来，跑鞋，这个走的就快了。行，拿那边单纯当个地块也行啊。或者说那边放好多厕所啊，大神去那边上厕所呢。暂时就先这样了，不折腾了，应该是够了的。蒸猪肉、生鱼片啊，还有新菜的价格了。蟑螂工艺，哇！解锁一下吧，这个看起来好厉害。哦，提供不同的这个色素啊，就可以去做不同的菜了。我懂，原本那个是做菜人的，这个是做土豆人的，这个能做番茄人。哎，打烊之后的商店广告片能赚钱。厨具商店，我选这个厨具商店啊，我们现在这个厨具不太够了，特别是那个备餐台。然后做广告，多来点人。现在因为厨具不够啊，我都不敢用这个做菜机器人，他可能站上格我就没法玩了。哇，移动速度快果然好啊！哎，这个家伙，我们的保镖机器人上手了，好用哎！你点这个菜有多难做，你自己知道吗？好烦啊，这个家伙！有没有别人点啊？别人点的话，我给他做了他，这样我就不用做了。求求你们了，点个生鱼片吧。哎，蟑螂大军！哎，没装盘，乱了！哇，现在这个好危险！我决定不管那个客人了。他以后点什么我都不理他了。我根本忙不过来，现在。哎呦，点上了，不容易。来，再来一单。啊，手忙脚乱的，好复杂。还收获了一只蟑螂，可还行？还行吧，脑子至少收获了不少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多买点这个备料台了啊。切菜台也得准备一个，备料台也需要，还能多放2台电视，增加多点 buff。这什么？2个滑锁，我和做菜机器人可以快速移动。金币收纳箱，自动收纳周围的金币。哇，这个东西后面好深啊！绿色色素啊，这样就可以做菜人了。补给站。
当做菜原料不够的时候可以补给哦。哎，这个东西有点深度啊。钟笼这个是用来做蒸肉的，蒸肉我们现在还没有。哇，这个东西有点强啊，后面玩法真不少啊。那个菜板再买点，备餐台买点啊，洗碗机买一个。虽然钱就没有了，但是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们之后还能接着获得啊。现在把它添加进愿望清单，才能获得奖励啊，那必须得来一个呀。得了，得奖励了啊。行，哎，好玩。谁能想到这个餐厅和自动化结合在一起，还挺有意思的嘞。如果大家想在太空中经营一家自动化餐厅的话，我建议你去试试这个游戏啊，挺好玩的。行，那我们今天试玩就到这了，我们下回再见吧，拜拜。